Jacob. Get it. 家姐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拜六的课吼，上济，啊要度久吼，足紧的。我了解，我家今日那像讲两人吼，无讲介绍，所以哦，歹势吼，恁阁拄着我的课吼，要度久会阁较紧。我今日要来讲迄、那个新德州吼，要安怎咱来建设啊？咱一个难度，互大家去来想讲，咱阿拜要安怎来建设吼？顶礼拜哦，其实就是前几天啊我。找一寡所在，我坐你高铁顶关时阵吼，迄火车走足紧嘞，啊，我就咧看迄边仔景点吼，我就是想讲，我看到迄边仔迄个田吼，啊，树啊真济真水，我就想讲，台湾吼，遮水的所在吼，是安怎？咱无好法来建设，因为。我不但看到迄田地真水，但是呢，边啊，就叫你起工厂，吼、哦、啊，起工厂，佫起真大间，啊，因当讲管咧唱乌烟，我就咧想讲，咱台湾原来条件就足好诶，啊，过去从67栋来68栋，从安尼糟蹋，所以呢。因这个中华民国这个组织，伊无咧甲你听说这个所在，所以我去看到一个不协调的景象在里面。咱若讲看一个所在，拢是田，应该看过去拢是田地啊，吼、哦，还是讲树呐？咱去到欧洲也好，去到日本，你看人迄安那？安那去规划一个所在？你若讲这个所在伊要种田，伊就是规片拢田，水，而且上重要讲，你本来这款物件就是爱甲你分开啊，吼、哦，才袂去受到污染啦。那是讲水沼啊，吼、哦，堤啊，啊，结果边啊去一间工厂，我就讲对这個，咱会使了解讲到底管理这块土地的人。有用心无？他有没有用心在思考每一件事情？所以呢，土地大家拢知影，土地要变更足紧的啊，对不？土地要变更，他只要有地方的势力，伊是一个民意代表，还是什么代表？凊彩拢会使去户政事务所、去区公所去做足侪变更的，去借钱贷款来起工厂，为着伊家己私人的利益。不断去创造家己私人的利益，无去创造百姓的利益，啊，钱拢放喺落地啊，所以伊根本就无用心，伊敢想讲我要安怎赚钱，这人拢敢想讲要安怎赚钱，所以咱下摆执政了后，我就讲过，咱执政了后一定爱甲这现象拢总不断甲冻掉，那你怪定心来好啊拍拼，所以咱来重建，不但重建新竹州，搁爱重建台湾。哦，像我去十几岁啊时阵，我去啊垦丁啊屏东，为高雄开车直直去到屏东啊，去到垦丁，我的感想讲，哪有遮水的所在？一直到尾啊，做流亡政府的迄个兵做煞了啊，我出国，啊去国外看煞，搁转来了，我嘛感觉讲。我们南台湾还是非常的漂亮，但是咱无好啊个利用，吼、哦，无好啊利用的结果就是讲，嘛是去用糟蹋。啊，像咱台湾迄东海岸遮水，迄太平洋迄个水的程度，吼、哦，真正是叹为观止。吼、哦，啊，当天我若去，我会记较早我咧食头路时阵，那公司讲有啥物标案吼，去到台东吼、
拢无人要去啊！啊，我拢第一个举手，我讲要去，所以后摆因拢知影讲，全公司敢若我一个人会走去台东尔。啊，其实我是趁迄个时阵咧佚佗，安怎佚佗？我著开车行迄个东海岸，真水啊，真的很漂亮，迄是世界级的景观。所以咱台湾人爱有自信，爱骄傲。咱徛伫即个所在是全世界足水足水的所在，咱来好好建设，莫互受到污染。嘛，卖讲为着一个中国、一个中华民国的组织，甲咱糟蹋，咱就失去信心，咱来继续拼落去，安尼好无？好、哦，谢谢。头先讲就是讲，咱有正好正水的所在，啊，咱知影过去，你看，咱互糟蹋遮久，哦，咱的文化、文化好，教育也好，拢甲你糟蹋，文化上。伊拢甲你教一款，一款真表面标签的物件，吼、哦，阮咱为教育就会使看会出来，吼、哦，伊都册拢安那啥，写迄个中国版的册啦，中国版的册就是安那，教你中国的历史，教你中国的地理，教你中国的思想，啊，但是。伊毋捌甲你教过台湾，甚至伊甲你歧视，讲咱讲台湾话真无水准，讲你讲客话、高山族的话拢是无水准的，在歧视我们，无形中真多人受到伤害，并且这个文化在渐渐在凋零之中。啊，这就是吼，咱要去了解，咱过去被糟蹋，咱即马要安怎甲摕转来？吼，代志过去。做了唔对的代志，咱唔通阁受到因的影响，爱继续，吼、哦，爱知影讲错误伫单位，咱来较紧把这个错误弥补过来。所以咱的任务真多，吼、哦。啊，我一项项来讲，包括你看像这个价值观，像一般这六十几人来，咱受到的价值观是啥？交换式的条件，交换式、条件式的价值观。哦，我这嘛真爱甲大家分享，就是讲咱。尤其吼，真侪人按咱若讲去庙去拜拜吼，拢会甲迄个神明讲啥？讲我若我今日来甲你拜吼，啊，请你甲我保庇，你若甲我保庇，我赚到钱，啊，是我安怎安怎较好，我还阁转来甲你拜。啊，这就是交换式的条件。我相信在座，包括我家己，咱嘛犯着这款错误，大家拢捌犯过。哦、但是咱今日了解讲啊，这是错误的价值观、错误的想法了后吼，咱较紧来改，不要紧，阁会好哩。因为吼、哦，咱若心生心意要拜，心生心意要拜一个神明，还是讲拜上帝，不管安怎，你咱爱怎样呢？神明无咧跟咱交换呢，伊来要跟你交换，迄毋是神明啊。吼、哦，咱爱有这个想法，因为咱要拜一个神明。上帝啊，上帝讲，不管你是什么宗教，咱是迄个心在甲创啥？甲讲啊，我要做好事，要做善事，啊，我要安怎来改善咱家己的吼，迄、哦那个性吼、哦，啊，要安怎甲大家好好，要安怎来做更加好的代志？唔是讲啊，我做了真好，所以哎、欸，拜托个天公伯啊，你就要送我什么物件，我着六合彩，我着大乐透，较紧开明白给我看。哦、所以咱过去当中吼，拢遮侪年来，咱拢无形中，咱拢受到这款教育的影响。所以交换式价值观，咱来较紧甲改进过来，较紧提掉。阿摆唔通搞交换式，因为咱咧做代志，咱安怎？咱是诚心在奉献一个东西。那像讲，咱今日来，大家愿意来遮拼台湾政府，台湾政府甲即马，甲即马为止。大家感觉讲我是从强迫来的，我想足少啦吼。啊，若有你嘛莫压手，啊、哦，因为我有把握，无人会压手。各位拢是欢喜甘愿，啊，大家介绍，抱着一个我要了解事情的迄款心理来个遮，甚至结束了后，恁会去招真侪人来参加咱台湾政府来。办身份证为着是啥物？咱敢有提钱，互你拜托你去做这个代志无啊？
敢有任何的条件交换？没有啊。敢有讲嘿，我等小等要创啥创啥，吼、哦、啊！你来创，你去创身份证，我就提什么物件去送你？没有啊。所以大家心吼拢足清气的，足单纯的啊，为着台湾啊，这个就是很好。咱讲实在，这就是一个美德吼、哦，不是高玩色的。啊，这款美德，咱来去继续保持。啊，咱台湾就是吼、哦，真古锥，咱台湾就真古锥，一向拢安尼，自几十年来吼，几啊世代大家拢安尼。所以你看，你选举时阵，大家嘛拼啊要死，拼啊要安吼，投票投输在搁底下咧哭，啊哭啊要死，就用想想啊，我变安怎过来拼第二届？啊，当然我只举一个例，但事实就是讲，咱知影讲，咱路拢行唔对。行唔对了后，咱来较紧翻头，吼、哦，唔通阁去投票。投票等于咧送啥？鼓励错误的代志继续落去发生，吼、哦、啊！鼓励讲啊，中华民国你做的代志是对的。伊若做的代志是唔对，咱当然袂使去甲支持啊。啊，伊要投票，应该是找伊家己的人去投票啊。咱会使找咱去大家投票，因为咱甲中华民国完全无关系嘛，吼、哦。所以，嗯，歹势。所以我咧讲就讲，当然这话题即马讲啊真吼，啊我继续来个，吼、哦，就讲咱台湾被摧残得很厉害吼、哦，那咱看会到，包括各种教育啊、文化吼、哦、价值啊、思考即款价值观，拢互安尼糟蹋啊个足厉害。所以就是讲，咱了解了后要安怎继续做吼、哦，来地方公益，这是我的一个真大的愿望。啊，我是相信我有法度甲做甲到，只要我在任，只要我伫新店州做一工的州长，在我在任，咱正式接到政权，我阁在任，我一定要来较紧做这项代志。是安怎呢？现主席吼，咱台湾艰苦人足多，包括卖玉兰花啊，甲走路甲分传单的，迄种咱家己台湾人的乡亲。啊，有当时啊，咱半暝我嘛看到迄个晚上。三三三比八，哦哦哒哒三三，啊！等下塞起个车，啊！车顶款甲你啥物？抓箱啊嘛！啊！过迄个啥？迄个保特瓶嘛！啊！看咧，心骨足艰苦啊！是安怎？伊半暝，吼、哦，大家拢咧休困啊！十一二点，迄是真诶，因为咱亲目睭去看过，十一二点。是安怎？伊无法度去厝里休困，爱去塞迄个车。我相信伊若有才调，伊绝对袂会选择讲我要伫厝里好啊休困，甚至享受讲伊个子孙咧个友好，对无？所以因遮个人，你看塞遐车，伊要赚偌济钱？啊，我就直直咧想讲，因遮个人，伊塞遮个车，啊卖玉兰花，啊去街仔路分传单。因的收入，我想一定足少的。啊，收入了啊，反正伊干呐过一个人，就用用要过袂富啊。但是伊厝里一定够伊的亲戚，大细汉滴的，逐工爱食穿啊，爱用啊，爱水电钱啊，甚至呢爱纳健保费啊。啊，那你若无纳呢，即、這个罗马政府、罗马组织，佮你锁卡。啊，锁卡是啥？你无纳钱啊！伊甲咱人当作商品嘛，伊无去尊重讲咱是一个人嘛，伊甲你当作人看嘛，所以伊会做即款一寡夭寿代志。你若讲一个政府，你有心要甲国家创个好势，咱社会创个好势，健康是上基本的。啊，健保卡那应该甲你锁卡，你等于叫人讲啊，你破病你袂使破病。哦，你回去较好，你无拿钱就要甲你锁卡。啊，即马各位，那锁卡了后，即马无够，各位甲你去迄、那个去健保费，各位去啊。啊，事实上呢，伊拢讲了钱啊，事实上伊敢有了钱？我相信伊了钱啊，但是了钱的原因伫单位，因为咱百分之七八十的人咧纳税金是百分之二十的人。包括遐中国难民，咱进前咧讲老啊，因咧看病拢免钱，
病床拢免钱，各项拢免钱，提药也免钱，不怪了钱嘛。因为因虚所无度啊，贪得无厌嘛，药啊拢直直提，佮有诶拢提去中国可以卖嘛，啊拢提，都迄拢咱诶纳税金诶钱呢。结果造成咱家己本土台湾人，咱家己爱纳健保费，纳纳诶有诶人纳未起厝呢，较艰苦诶纳未起，佮家己锁卡，锁卡了你去看病，伊不爱互你看锁卡，啊因佮有年终奖金通好提。啊，这些人咱拢爱去救，吼、哦！啊，咱即摆就是讲，积极的咧，啊，熟悉咱社会公益，要不要做？一定要做。所以，我若咱若讲开始积极门了后，我一定爱拜托各位，不管你是哪一州，当然新德州，我会拜托咱新德州的干部、新德州的吼、哦、一寡迄个同心，讲，哎、欸，恁较紧去找吼、哦，在地恁较熟的，知影讲倒位较艰苦的，较紧甲迄个因的。状况吼，报起来，按名声来收起来，咱较紧甲救济，较紧救济，才会囡仔，才会艰苦的家庭，无钱去看病，较紧送去，吼、哦，去甲救，去甲讲，哎、欸、啊，譬如讲，哎、欸，我爸送，讲叫我爸送，你唔通过来创济啊，咱政府开始，吼、哦，补助金予你，免阁过啊遐艰苦，啊囡仔呢，有的囡仔，咱就知影助学贷款嘛。好、哦，啊，還有迄、那个，小学生的营养午餐，营养午餐，因为我真清楚，因为我一个朋友在小学做老师啊，伊讲每一学期吼，伊、哦、一间差不多三四十个囡仔，大概有六个囡仔营养午餐拿袂出来，但是咱敢知影营养午餐偌济钱呢？无偌济呢？一个月一礼拜才很少的钱呢，好像啊六七个囡仔到到嘛才几千块尔，但是这六七个囡仔你平均分落去，你一个家庭奈几百块奈提袂出来，这真大的问题。我唔是讲我头壳有问题，我是讲我咧想讲这是真大的问题啊，手势比唔对，你唔当误会。我想讲这真大的问题啊，伊就甲我讲啊，这事实就是安尼啊。啊，想要营养午餐提不出来，结果你看这个中国流氓组织走来台湾，叫因那边的人来咱家读册，一个月领三万块，高中生就使来家读册啊。恁敢袂愤慨？恁敢袂感觉讲，咱奈会使让这件代志继续发生？咱若无较紧靠咱家己的力量起来，去招更。国卡济人来参加，咱也无较紧来接这个政权，受苦受难的人会愈来愈济。迄拢咱家己的人，所以我嘛甲，进前我嘛甲伫探功课时阵，我讲哎、欸，拜托美国，恁较紧入来，恁较紧入来，互政权交互阮。咱家己的乡亲，咱家己的时代，咱家己囡仔，咱要家己顾，咱绝对袂互中国政府顾。好、哦，所以这。咱来做工课真济吼，真一个善良人，这就是积尽了后第一项，我新德州一定爱吼，速速较紧去做个工课。啊，过过来就是教育啦吼，教育是咱知影讲，教育是千百年的大业嘛吼。啊，基本上我个人是甲教育呢。分做几啊块，包括心灵教育、语言教育，哈，啊，搁遮一寡文化上的文化教育，哈。过去哈，像讲，我请各位看上尾一撮威胁恐吓，是安怎要把这个字搁提出来？因为现主席，咱的中小学一直到大学，搁有这款物件存在，大家敢知影是啥物？就是甲你记过嘛，爱想要被甲你记过，因为他就是用迄款因的价值观咧教咱的人，教咱的囡仔，教咱的社会，伊用威胁的，用恐吓的，所以咱一定要甲这项物件提掉，咱绝对阿拜学校无警告。什么小过大过这种东西绝对不可以哦，因为自细汉咱受到教育，
哦，你做唔对，你头毛无去教，伊就给你记个警告，一次警告，两个警告，三个警告，五个警告，换一个小过。啊，那无几点游戏，那一个专门用警告再换小过。哦，那像那几点游戏，赶快三个小过换一个大过，安尼给你威胁。所以咱的囡仔出来拢未健康，心灵一直受到摧残。咱的教育就是安尼啊，现主席中华民国教育就是安尼，拢给你威胁啊，对不？所有的学校拢安尼啊。哦，你安怎安怎安怎，我就要给你记过。哦，学校迄个什么守则，顶行给你写了清清楚楚。你若创啥，哦，你就你就有一个小过；你若创啥，就要讲个大过。旷课超过几小时，就要记下记下记下。结果呢，咱的社会开始红扭曲去啊！不但无进步，愈来愈退步。因为安怎，咱会去学习嘛。我们人是一种学习的动物嘛。啊，他也伊国学教育就是讲，我只要目的达到就好，我不管你的过程。但是咱知影这个过程是非常的重要。我若今仔日真简单。我就讲好，咱所有的教育制度拢即提掉以外，这个过程真重要。就是讲，咱用鼓励的方式，鼓励囡仔讲：哦，你画图画了足水的，你的字写了足好的，你会使吼这边吼，佮小可改正一下，你会更好。大家拢嘛听得足欢喜，咱会使把咱人的那种善的一面带出来，好的一面带出来。不但接受到这个教育的人得到利益，心灵上的利益，我们自己也得到很多利益，甚至整个社会国家都有利益。所以我要绝对要改改改做说，我们用鼓励方式去鼓励所有受教育的人。受教育的人不是说只有小学生就学生哦，包括咱真侪人真拍拼哦，会去暗时去读什么夜间学校，啊是讲迄、那个一寡迄个在职训练班呐、啊，咱拢会使去甲鼓励啊。用即款方式，这就是新的价值观。教育是遮重要的物件，咱哪会使甲放弃？哪会使讲甲忽略掉这么重要的东西呢？哦，啊这传落去，你看几啊百年、几千年。咱就永永远远有一个非常和谐的社会，非常健康的社会，啊，大家拢真心吼，拢真好，真水，吼、哦，免阁靠一寡，免阁靠讲哦，好，那像讲用头头我咧讲交换式的方式，互你成长，免啦、啊，你心灵的自然就变足水啊，咱的袂，咱的物质上的那种思考会减低，吼、哦。条件式的迄、那个思考嘛，减少一件一件代志，拢会愈来愈好，愈来愈好。吼、哦，啊，像语言，咱若拜母语，真简单啊。重要的、上重要几个语言，日语嘛，吼、哦，英语。啊，咱现主持真侪人，囡仔拢袂晓讲客话。我就感觉讲，虽然我家己毋是客人，但是我感觉讲，咱客话嘛非常重要，尤其伫新德州。好、哦、啊，普平常时有咧讲台语，啊，高山族的家庭，咱爱甲鼓励继续讲，因为语言是安怎才重要。除了咱的官方语言，阿拜制定讲英语、哈、哦、日语以外，啊，其他咱平常时生活语言是安怎才重要？因为语言是所有文化的根本。这个根，你若无画好条，就那像你。咱迄个种花种草啊，伊就无可能发展啊。无根，伊要安怎继续发？伊要安怎开花，互你看？无可能啊！哦，语言是所有文化传承的第一个要素，所以另外个讲，佮规个语言来保存了足好诶。哦，啊，鼓励大家伫厝呢，哦，讲你的母语，啊，英语、日语迄边讲，迄是咱未来。一定全台湾拢爱做的工课，哦，透过这个语言，咱会使去发现什么？咱的艺术，咱的特质、水的所在、文化，自然咱会去认同，咱就会去认同，讲哇，我讲的语言遮水，咱讲的客话遮水，啊，讲
传给孙子，传给第二代、第三代、第四代，这样直直传下来，大家都会去体会到说一个文化它水的所在在哪里，不说过去中华民国政府叫我们支持自己的文化呢。他不是，我会记得以前他们课本都跟你说，共产党都教孩子说不爱爸爸不爱妈妈，其实他也是在做这种工作，只不过他没有跟你写在课本上面，所以他都跟你叫你要支持你自己的文化，去到学校老师都说，你要说国语，不说国语就是没水准，国语是什么？哪一国的？哪一国的语言叫做国语？咱的国语不是北京语呢？你如果认真要说国语，其实国语这个名词是哪里来的？日本时代就有了啦。那时候国语就是日本话嘛，那个课本就让他写国语嘛，国语嘛。因中国人走来这，他本身就正经安尼安尼，大家拢破破烂烂，也无受到什么教育，一直看到这，就给你抄袭，就国语，国语结果来去给你改做北京话。他就跟你讲这是国语嘛，其实国语较早咱日本时代迄个课本就是写国语。好，不管怎样，就是讲咱的语言去用破坏掉啊，文化就会不见了。你袂去讲欣赏家己文化的水的所在，哦，那就相当我嘛袂讲到迄个一个地方嘛，地方的迄个名称啊，即马拢真侪中正、中山啊，大家拢嘛知影。我刚刚呢，即几天去一挂所在走，我有哪看到迄字，我即个看了足想起的。迄路名国个伊写啥？察哈尔。啊，台北国较凄惨嘛，哦，咱啥物库伦街，啥物迄拢中国名。啊，你迄是伫迄个大东区遐，万家区遐，迄足侪拢啥物昆明街。我看安尼哦，街舞会安尼，足艰苦的。啊，咱对这物件拢无认同，要安怎去爱咱一个乡土？要安怎去咱爱家己的百姓？爱咱家己的所在？爱咱家己的乡亲？无可能啊！哦，那像以前过去迄个姓马的，拆掉了后，伊即马咧创啥？无创啥？啊！你就是甲你挑工破坏这个物件，伊是挑工的啊！啊！台北迄个中山桥，嘛是你拆掉，甲你硬拆掉啊！啊！中山桥伊中山北路，吼、哦，人迄个日本时代，迄是要创啥？顶头有一个神社嘛，就是现主席的燕山饭店嘛。人迄规个规划了遮水，有经过这个桥，啊，去你遐。去咧迄个进展神社遐，后尾参拜要创啥物活动？自他到尾几啊公里，人个意义设计了遮水，结果伊甲你拆掉，拆掉了后，我要请教有去过台北个人，还是讲现主席住喺台北个人？当你惊因现主席去个迄条桥，你敢有啥物感情伫个？无啊，它只是一个硬邦邦的水泥，吼、哦，甲你踩滴。踩在中央，啊，让你过桥安尼尔。但是咱去日本时阵，我去日本时阵，我看到讲，伊每一个桥吼，人迄几百年的桥拢搁伫遐，啊，设计拢无同，拢真水。啊，遐个人行过遐时阵，他伊自然会产生一个感情，讲哦，这座桥，譬如讲是大小大正几年几年完成的，是安怎？咱有这条桥，这个所在是安怎有这条桥？伊有伊个文化背景，有伊个故事，吼、哦，有代表地方的真好，吼、哦，真正面的物件，拢在这个桥内底，所以伊个桥会去做一个纪念，啊，代表真济吼在地物件内底。自然因个人会感觉讲，哦，我住伫遮，我足骄傲的，因为阮个文化足水个。所以环环相扣，每一个东西伊拢连做伙，语言也好，你看到的迄个建筑物也好，你看到的真侪
哦，都市规划其实都在里面。哦，那像咱咧讲，即马民主是台北，啊，就真济日本时代建筑物啦，吼、哦。咱知影就是总督府啦，吼、哦，就是咱即马咧讲总统，总统府。人迄建筑物起了才水，啊有就是有迄个感情伫内底。啊，因迄是讲，甲咱暂时，甲咱暂时，当然后摆咱绝对要摕转来嘛，吼、哦。啊！你看伊边啊，我即马是安怎讲迄个建筑物？因为你看边啊，因迄个一个啥物外交部啦，外交部是买啊起的嘛。啊，凊彩人一看就知影，搭一个建筑物较水啊。那为什么？为什么他们的这么不漂亮啊？咱的总督府这么漂亮，为什么？因为有人文的思考伫内底啊。哦，啊，伊迄只是硬邦邦甲你起一个建筑物，啊，因对地方无感情，伊自然袂去甲你思考讲，我要安怎来甲一个虽然是无生命的物件，但是我要让它有产生生命力，伊袂去认真思考，伊敢想讲内底起的要安怎吼，较豪华、较水，啊，会使摕较侪钱，甲厂商来讲哦，吼，会使抢偌侪安尼就好啊。但是你看，咱迄个总督府，它有人文的东西在里面，建筑的美在里面，迄就是真用心吗？所以咱这经营拢是环环相扣，每一个店，每一个文化，每一个语言艺术，每一个建筑物，你就讲到艺，咱就使讲到艺术、美学的物件、文化物件，拢伫内底嘛，血脉相传，一个总督府会使用几百年呢。所以咱看到的物件。不是表面安尼尔，真值得咱去思考，它有很多精髓在里面。啊，总督府隔壁是啥？现在是台湾银行，迄嘛足水啊，迄日本时代较大。哦，因为我有亲戚伫内底做到退休，啊，伊嘛讲过吼，较早因中国罗马组织吼，讲要甲迄拆掉，哦，讲那个是日本人的。我们不能住在那个地方，阿里拆掉，啊，结果吼无拆无代志，愈拆代志愈多，因为安怎，人迄建筑物起了太坚固诶，讲请发包请的三家公司来拆，拆到尾啊三间拢倒，吼、哦、啊，这个小故事，刚刚讲真的很好笑啦吼、哦、啊，家己无求进步，干那咧讲哦，这日本人我不爱啊，安怎，啊好加在咱起了足好足水的，哦哦，啊，即卖咧讲迄个咱台湾的宝贝，罗岗渔民农民，这是真真正正咱台湾宝贝，咱会使想看卖，凊彩咱行去街啊路，随时拢会看到台湾人足拍拼，认真咧做工课，啊，这个民族。这个民族性，遮打拼，吼、哦、啊，真各项愿意做，只要你有好一项可以做，伊绝对甲你做。为什么？这是一个，我感觉这毋是讲每一个人拢做会到的呢，真的呢。有诶民族性吼真平淡，我嘛知影有几个民族性平淡，但是咱卖讲伫遮讲批评。我讲咱家己台湾人就好，经营足打拼，所以你看农民啊，伊农民上迄个啊，上辛苦啊，伊若无去种作，创互咱食，咱哪有可能有食物？所以这是咱的宝贝。啊，罗岗四季满是，吼、哦，咱咧讲一般咱拢讲乌手，吼、哦，乌手咧讲嘛，吼、哦，做一个代表性的名词咧讲。遮个人，咱遮个乡亲，伊敢若简单讲，我今仔日薪水要较悬呢，时薪要求较悬呢，还是讲有啥物年金，甲我加几百块啊？你看中华民国这个罗马组织安怎甲咱虐待，甲咱糟蹋，讲因无钱啊！啊，结果因个人呢，凊彩就甲加薪啦。将领个退休金领无够啊，个别年终奖金呐、啊，吼、哦，一项拢爱处理掉。阿摆咱要安怎对待咱家己农民？真简单，所有的健保、劳保拢免钱。这秘书长嘛讲过啊，啊，身体只有这部分，咱会使做的，咱嘛爱尽量做，唔通阁予咱台湾人做遮济工课，结果得到是一点点啊尔。
甚至我会跟他拜托说你加给我一挂，这样受到人的糟蹋，看你实在很不忍心的。啊，咱做会到，咱会尽量做，吼、哦。啊，农民劳工，咱也拜，吼、哦，拢爱好啊去听小姐的人，包括你看劳工，咱知影在国外劳工的职业是足受到人的尊敬的，因为啊嘛，伊专业嘛。你讲叫伊修，你讲修理车，你敢袂晓？在座应该嘛有人会晓，但是大多数一定袂晓。啊，咱爱去尊敬专业的人，劳工会使讲，嘛会使讲一个专业的，吼、哦，代表性。你若去到国外，因遐凊彩，伊贵伫倒位呢？你若大概，比如讲车去保养也好，去修理也好，迄小段一路来吼，你会发现讲吼，上贵的就是劳工的钱啊，伊有甲你保障嘛。啊，材料迄正经都唔值钱啊！啊，咱想咱台湾人做袂到即个程度，是安怎咱来继续防北下？啊，所有的百姓，吼、哦，弄过啊遮辛苦，啊，咱结果我们专业也被糟蹋，有专业的人反而那想讲啊，过去用看无起，啊，赚无偌济钱，啊，政府我直直甲你扣税金，啊，实际上咱爱尊敬的就是，咱一般来讲基层，上应该尊敬就是遮基层，正经因做的头路上济，啊，拢乖伫遐做。啊，袂敢起来反抗，拢袂，就直直讲啊，要拼，啊，逐工加做寡，多加做寡，但事实呢，你加做寡嘛无效啊，你搁较做嘛是安尼啊，国家无甲你保护，无好的福利予你，你就是会继续底下咧苦默默受，做一世人嘛是安尼，当然毋是讲安尼。咱讲安尼，非你甲看讲较低，毋是即个意思。讲咱若有法度得到更加好的福利，甲即个社会变了较好，大家生活过了较好，是安怎咱来去做？所以咱一定爱做。吼、哦，所以我嘛家己爱常常提醒家己讲，我一定爱会记哩。咱有三个宝贝伫台湾，吼、哦，劳工、渔民、吼、哦、农民，吼、哦，种迄什么哦，柳丁啦吼，即、哦、几工嘛食柳丁，食啊中华鱼啊。进前我食迄柳丁，我就讲过，我要食嘛，毋是要买来食嘛，毋是无爱买嘛，毋是是安怎呢？一粒柳丁一颗啊！啊，我家己是真爱食柳丁，但是我想讲，一颗我买咧，那像咧甲因侮辱的感觉。迄一粒柳丁奈敢若值一颗尔？啊，种伤济，丰收过来摕去平掉。但是无甲买，我阁惊讲伊成本讨袂转来，所以吼，即拢一个恶性循环伫内底。即愈讲会愈济，我较紧跳后，阁后一段。哦，啊，头下咧讲农民的部分。哦，即嘛，其实虽然我咧讲农业、农民间，但是咱嘛会使吼适用吼劳工跟渔民。哦，即医疗免费，头头就有讲过啊。啊，像即介绍的保障。现主是真乱嘛，非常的乱嘛。啊，拄到风台，大家都惊啊要死。啊，自头到尾，政府无咧照顾农民。啊，讨一个农民的年金，创啥福利拢唔爱互你。啊，简单，甲你考起啥物？简单啥物？劳工医院名，甲你挂一下农民医院。我毋捌看过一间农民医院，还是劳工医院大过农民医院。啊，农民医院伫难民医院，全台湾四国拢有因的医院。啊，咱的乡亲种田做劳工，啊破病去病院，嘛是爱纳钱啊，奈歹纳，奈无纳钱，嘛是爱纳啊，啊因着免纳啊，所以咱一定爱甲咱所有的遮的，吼、哦，咱爱提转来。好好照顾，包括计划栽种吼，这基本上就是规个经营企，咱用企业吼经营的模式、管理行销方式来帮助咱家己的农民，因为过去大家拢苦苦啊做，啊唔知讲要安怎做管理行销嘛，咱会使用政府的迄个力量来帮助这些农民吼，可以第一介绍真好。哦，啊，计划栽种，啊，咱真济专家会使来规划，用计划经营，哦，要安怎经营，啊，该管理还行销，哦，因为咧行销你嘛好，无好啊管理吼，到尾啊呐，
沦为价格战。啊，好的一粒物件，大家咧拼计小，啊拼计小就是讲，咱在即个市场的机制内底，无法做管理，才会产生的现象。所以这个都相嘛是同款，这款拢是环环相扣。吼、哦，啊，主人即个，咱若甲即个这个制度建立起来吼、哦，自然就价格就漂亮，漂亮以后呢，农民就可以过很好的生活啊。哦，也免烦恼啊，袂使起了水水啊，吼啊种田啊、啊水果啊、诶果子树啊，吼、哦，拢放心啊去种，政府爱甲吼爱甲好啊保护。哦，啊，这是诶、欸，那这那就无声哈。喂、哦，吼、欸，安、哦、尼有啊，吼、哦，嗯，这就是头头我咧讲诶，在地文化，你看，咱现住是偌济。偌济地名、校名、街名，拢是因的物件嘛，唔是属于咱台湾的物件嘛，吼、哦。想讲咱台湾重要的街道，诶、欸，换一支好啊。还有没有？有声吼，哦吼、哦，喂喂，嘿，拍摄。你看咱台湾上重要的路名，拢嘛甲你创中正呐、啊。啊是中山呐、啊，啊无就甲你中华，上重要拢甲恁抢走，伊就是咧甲你破坏啊。所以我一定要甲遮个名拢总改掉。还好嘛，咧甲你啥物中正国小啊，那个是杀人魔哎、欸，啊毋着叫囡仔去杀人，啊拢甲你好几款不三不四的名，迄是杀偌济台湾人，糟蹋台湾人的物件呢，那会使好几款名。我绝对拢要甲改掉，改啊清清气气，恢复到他地方应该有的名字，哦。所以，这咱人主人会去跟地方结合，咱名改掉了后，咱会使改真侪名，有当地历史地的嘛吼，有值得咱去尊敬的人甲事情，吼，拢会使去甲做一个很好的结合，吼，安尼唔只对。哦，啊，历史哦，人文，那新竹就因为客家乡亲比较多哈，然后新竹就会特别注重这种客家文化这部分，啊，人跟土地自然就结合。咱就我就讲，那你主人去疼惜咱家己的乡亲，疼惜咱家己的土地，甚至你有当时想讲啊，要偷偷丢张纸屑，你也拢足歹势哦，绝对互恁足歹势，因为安怎？你也干嘛讲啊？咱这家己的所在吼，家己的母亲、家己的土地，唔通去污染。所以吼、哦，咱主人呢，把迄垃圾吼、哦，好好的收起来，做回收，啊是安怎？袂像即马，袂参像即马哦。有个人安尼家己乱黑，因为你对地方无感情，主人你也去做这款代志，这个就是一种人性。咱了解了后，咱就一项一项来个改变，吼、哦。哎，这嘛真重要，因为咱既然要生活，咱也有收入。啊，虽然后边台湾政府的福利袂歹，哦，但是吼、哦、有钱赚，咱吼加减赚。啊，一方面，工课嘛是一种安怎，一种我们对个人价值的肯定嘛，吼、哦。啊，咱就要好好咱来甲政府结合来好啊辅导，吼、哦，就是讲像讲观光，啊观光，你看我咧讲。这种在地元素，就是头头在讲的。你若无一个在地的物件、文化伫内底，你哪有可能去产生在地元素？你若无这些元素，这种是相关联的物件、文化跟元素，你爱去找出来，啊，你的特色爱去找出来。所有的所在，拢有伊的特色。哦，咱爱去找出来，啊，这的特色呢，是国外看袂到的。所以世界各国的人拢会走来咱台湾，要看咱的特色。那像我真爱听啥，我最爱听布农族的八部合音，迄高山族，迄就是一种特色。啊，这款特色，你去啊世界各国，你拢绝对找无。伊一定爱来到台湾，伊若来到台湾，自然伊爱开销嘛。咱的交通，咱的厝，伊拢爱开销，伊爱住，爱食。爱买真济纪念品，甚至你若讲哦，像高山族这布农族这，听了安尼，正经去了
听了会去家母陪安尼，哪有遮水的声？伊会买 CD 转去啊！啊，这款物件全世界无，一定爱来看。啊，伊去看，伊去听的时阵，吼、哦，伊去听的时阵，伊嘛去看到周边一挂高山族的色彩的物件，因的设计，吼、哦。啊，咱拿新德州来讲，就是客家为主啊。伊会去，伊来遮咱客家会拄到啥？伊拄到真侪客家的美食，伊会看到真侪客家的元素，很漂亮的迄吼花，吼、哦，还是讲它有特色的东西拢伫内底。咱卖去模仿国外，卖去模仿国外，咱一定爱家己的特色。咱的特色就是爱为单位来，咱家己的文化去产生，这就是咱的文化。咱文化产生了后，自然。这种元素特色都会出现，哦，这我就讲，这是永永远远会放在台湾的，伊全世界你找无。自然，大家要来观光啊，人国外伊会安怎对你尊敬？伊袂感觉讲，伊来遮甲你买到一个名牌包，他很高兴，他绝对不高兴，没有意义。伊来遮是要买啥？看到讲哇，你这个皮包做了足水，啊，为什么漂亮？它的美不是说跟去西洋国家那款的美不一样哦，伊是看讲哇，这个有客家特色，设有设计特色的东西，伊才要买，这就是咱的特色啊。啊，咱若家己对家己无够自信，你的个骄傲若无提出来，咱若无迄个心来建设这个土地、这个国家，哪有可能有产生这好的物件？无可能，所以全部都是有关系的。环环相扣，吼、哦，一定是安尼，吼、哦、啊，美食、美景、生态、工艺、文化，拢爱去规个，吼、哦，做一个整体的规划，吼、哦，二日游、三日游，甚至你看咱新德州隔壁，吼、哦，隔壁有别的酒店，有大中州，吼、哦、啊，宜花东，然后嘛有高沙族，都有连在一起，可以规划一个很完整、很漂亮的行程呐、啊，啊，大概就收入吧，吼、哦、啊，收入。算讲，就对咱来讲，就是外多噶嘛，哈，啊，加减谈，然后又可以赚外汇，哦，啊，未来我想讲，这个也很重要，要造一个城市，模范城市，模范城市就是，很主席咱怎样，全台湾你去到所有的所在，道路拢同款，啊，街啊路拢同款乱，啊，个扛棒拢足乱呢，哦，啊，车四轨乱走，我多摆安尼勃勃四轨乱走。啊，骑自行车，哦，自行车，哦，嘛呢？啊，大家要行路也无方便，啊，车拢乱动，拢无守规矩，所以呢，咱来规划，规划一个模范城市，来做道路规划，哦，啊，有伊个，咱来限制讲伊个主体人口等等，哦，一个模范城市内底，就是爱做遮个工课，就是讲你个教育内底有小学、中学。有一些基本的教育课程，它有一个人口的比例在里面，我们要去做。你如果说这个区域只有10万人，你就不需要说去、哦、比如说、哦、30间的中学，其实就没必要、啊、我们会经过专家来设计，我们的人口要去做控制、哦、一个城市里面住多少人，那像台北市日本时代规划时候，大家一定会惊到，我讲一个数字，一定会惊到。现主席台北是住500万人伫内底，但是实际上，日本时代台北市规划敢若住35万人尔，所以超过10倍，甚至比日本时代规划超过15倍的人口住伫遐，要安怎有可能好的品质？你人要怎在那过日子，所以品质很差，就是这样子、哦啊、土地就开始给你炒作、啊哦啊、这个有点说话，有点一点题外话，主要就是说我们在社区重建、啊、我们把一个地方起好了后，起好都起了好势好势了后、啊、再请大家去买住、哦啊、渐渐做一个什么整体的迁移嘛、哦、鼓励你迁移、啊、起好咱是要创啥？你刷来新的所在了后，旧的所在咱就甲拆掉、甲重建，哦，重新规划，
因为现主席这几个城市吼、乡镇吼，正经拢吼没有特色，也太乱了。啊，咱好好规划，想要做生意的人，伊同款吼，像讲商业，啊，想要开店、开餐厅，吼、开服装店，伊会使重新规划。因为一个所在你想一个服装店，逐间嘛拢赚袂着钱，所以就变成削价竞争。啊，咱能透过这种模范城市吼、造镇的方式，去甲好啊规划。大家拢赚得到钱，同一个所在，你服装店袂使超过几间，吼、哦，啊，你卖手机啊，或卖电子用品也好，都不要超过一个数字，主人轻松就赚得到钱，所以皆大欢喜啊，哦，不会说啊，那愈宠愈霸，大家拢会削价竞争，削价竞争不但伊轻松赚袂到钱，百姓消费者嘛卖得到好的物件。啊，大个就免讲啊！你看主体，咱若密度吼，大家管制了后，密度咱开始做一个管制，一个人凊彩行路拢嘛免惊，拢嘛会使享受到很好的生活品质，有花有树，还有鸟叫声，吼、哦、啊有啊，够会使运动吼，真、哦、济，咱这拢会使好啊去规划，啊个一个模范城市建立了后，咱就会看到讲未来的发展是怎样，有一个。实际上的物件，实体的物件，咱去看，好、哦，然后来慢慢修正，一代二代，人车分道定定，哦，袂讲，即马无法度散步，迄边乱散步，你行顶下卡嘛是咧，拢学多摆拢停在遐嘛，吼、哦，啊，佫有诶，有当下狗啊，四过伫遐路会放屎，啊，迄行路拢爱看一下，啊，明明咱要闪迄个物件，但是不得还佫看一下，才有法度闪过。那、啊、这种视觉上就是觉得很不舒服，这我们都要做重新的规划、哦啊。交通很重要。以行地区来讲，这么大的所在，咱一定要有很好的规划啊！吼、哦，不是讲刚刚看到讲哦，较大的城市才有迄个捷运尔，咱家己嘛会使创捷运。啊，这个捷运呢，咱透过快速的道路系统啊，一挂捷运吼，会使创真侪代志啊，你也使改变人口结构。改变人口的结构了后，大的所在，甲做生意的所在，咱甲分落开。哦，甲袂讲，你住喺楼顶楼卡 7-Eleven， 还是讲楼卡咧唱卡拉 OK？ 哦，还是楼卡咧做啥物行业？拢袂。咱若入去一个商业区内底，你就去享受，好啊享受。哦，娱乐去买物件 shopping， 但是你回去甲厝呢，你绝对免烦恼讲。啊，楼卡迄间 7-Eleven 有当时人啊去出入入，啊叮咚一声就甲你半暝叫起来啊！哦，拢免良情啊！住二楼的，一楼咧开 7-Eleven， 啊 7-Eleven 人出入入，叮咚啊楼顶拢无法度困。哦，这款生活品质咱拢要改，一项个改善。哦，透过这個，哦，而且哈、啊、真重要，交通咱若交通较好啊设计，捷运系统。也可以改变人口的结构，哦，袂讲随想过集中住在一个所在，哦，大家拢要住遐，唔免啦。咱就透过讲这个每一站的规划跟设计，啊、哦，人口该分散了啊，主人生活品质就出来啊。哦，袂讲像安尼，哇，现主席客到要死啊，大家一家伙啊内底哦，有台一台奥多拜，两台三台，大家拢一人一台奥多拜，所以整个。状况会很乱，不是讲我都拜无好，而是说，咱也是用这款捷运系统，啊，大家就慢国骑我都拜啊，哦，会使省真侪钱，省真侪气力，哦，啊，大人囡仔拢真安全，哦，这整个交通我们要好好的规划，哦，啊，媒体我昨昏嘛在甲咱同心讲，咱吼一定要有一个家己的电视台、广播电台。哦，啊，做一种非商业性的，因为现主小媒体经营，大家拢知影足乱的，啊，拢讲迄有诶无诶，对咱无帮衬。伊干来要教你讲要安怎买物件，哦，要安怎去崇拜中国，安尼尔。哦，伊拢袂甲你教讲咱人诶礼数，一些很好的节目，伊拢无甲你教。哦，啊，咱若有家己诶电台了后，咱来创啥？创很多很好的东西啊，哦，一些。很有营养，很有知识水准内容哦。那你在设计很多很多想，你也在大家来做回来想，也在设计哦语言的节目，跟囡仔
讲英语、日语、吼客话、吼教伊个母语、吼啊真侪迄款资讯的节目，用全讲，因为我对这有特别的感觉，感触应该讲感触是安怎？因为我对我妈妈自细汉看日本电视看到大汉，到今仔日为止，我妈妈逐工拢是看迄个 NHK 日本国家电视台，所以对我的成长的过程当中，咱有法度去比较台湾的节目是做到什么程度的烂，人日本 NHK 节目是做到偌尼啊水，迄比较就出来了。所以我对这项物件感触足深的。我嘛一直希望讲，有一天咱的节目电台制作的水准，爱像人日本人安尼制作，社会你才有法度去得到好的物件，毋是像即马无线电视台，咱看咱迄个有线电视台，上重要的频道拢咧创啥？咧卖物件，连续刷几啊台，拢咧甲你卖，拢咧卖物件，啊，拢卖迄有诶无诶。啊，拢伫鼓励你消费，吼、哦！啊，那啊，正经好的一寡节目，像当然我唔是咧替因做广告，像我看迄有诶日本诶电台，伊甲你囥喺上后边，拢甲你看囥喺尾流遐，吼、哦！买就是条工，买互你去看嘛。啊，但是人迄日本节目开始做了足好诶，吼、哦！我大概。我厝里无有线台，但是我若有机会，啊，拄则有机会去看到，我拢挑工去转这个日本台来看，啊，这所以我讲我的感触很深呐，哈，啊，那无好啊，透过这种媒体来加来建立哈，做来你善用媒体跟好、哦、媒体的这个电视台广播电台的影响力，包括报纸。哦、一定要善用我们的社会才有法度愈来愈发展、哦、朝正面的发展、啊、是怎样 要非商业呢？因为一旦有商业的东西进来、哦、你节目就做不漂亮，因为厂商一定会感谢你做节目嘛、哦、所以我们如果公家有钱，我们就来好好创我们自己的节目、哦、来做那种非商业的东西、啊、看不到广告哦，别讲啊，讲广告一插播就叫你什么买什么买什么物件，爱个鼓励消费，啊，鼓励消费的结果啊，那造成人性的贪婪，因为咱人拢有一个欲望在里面，啊，这个欲望你若无下掉，永远你有感觉讲你永远欠一件衫，欠一支手机啊，欠一台车，哦，啊，我咱爱了解这种根源了后。咱一项来个做，吼、哦，还、啊、有做这种非商业性的电台啊，国家级的，吼、哦，这做的工会足多，吼、哦、啊，社会治安吼、哦，以我来讲，咱社会治安确实，我感觉吼、哦、真乱，因为安怎，报纸一日干唔拢咧，啊新闻一日干唔咧创啥酒驾嘛，当然最近有讲什么酒驾罚几万块啊。但是实际上我们可以较早去宣布啊，那是安怎爱等啊今啊哩？因为已经偌济家庭受到酒驾的伤害了，家庭这整个破碎掉。最讽刺就是安怎？犯罪人既然免声去担迄个责任呢？咱的酒驾罚偌轻呢？啊，共弄死嘛，拢免创啥呢？阁会使出来自由踏踏索呢？所以这种治安啊，基本的啊，即款交通啊，这拢基本的啊。咱的社会现主席到即马为止，咱做袂好。这上基本的物件，啊，那啥那弄死人啊，酒驾拢无代志。所以咱来把整个刑法提高，哦，啊个警察权。警察官，我讲的是讲，咱未来台湾政府的警察公权力会很高，因为咱原来伫国外住过，亲目睭看到讲，因的警察率公权力很高。你袂使对警察底下的少量，因会使甲枪扳出来，会使随时甲你扣手铐。伊若无执行这个公权力，我们人很容易去侵犯到一个国家
一个社会啊，对人的迄条尊重，一定爱安尼做。无咧，咱看到迄电视，那拢就迄个哦，那真侪百姓真歹呢，对警察的量呢。啊，这毋是一个真正常的社会，所以未来警察权我会跟他提高，该安怎做就安怎做。尤其拄到啉酒的、酒驾的，那个都要当场做当场扣押。啊，扣押时阵，咱爱安怎？咱爱听说咱家己遮一寡为保护人民的吼、哦，台湾政府的警察，我们要给他权力去做这些动作。你可以当场扣押，哦，类似这种，咱拢爱甲做。哦，啊个卫生环保，啊一寡工厂伊若无叫无来。刚才想讲，像以前要洗红包吼，会使通过什么环保啊、这些检验啊等等啊吼，迄后摆绝对袂使发生吼。啊，这就是呢，社会的秩序嘛，社会秩序咱就要透过咱的立法、司法吼，啊个公权力哦，一项一项，咱规个提升了后，哦，来让社会愈来愈安定。半暝，咱伫外口散步、行路拢免惊，吼、哦，也免惊讲，哎、欸，到时发生什么代志呢？政府什么哼哼哼？啊，结果我们看到的是怎样？犯罪的人在外面逍遥，啊，酒驾迄拢无代志啊。我对这是非常非常的痛恨，所以咱一定爱把所有的代志，吼、哦，透过制度的建立。咱人爱套一个社会，一定爱记哩。一个社会人遮济，咱无法度讲用那种所谓人情去治理一个社会，迄就是人治的社会，啊就像中国就是人治的社会，所以毋才遮乱。会使洗红包嘛，会使关说嘛。啊，咱要做的工作就是啊，爱透过社会制度的建立，制度的建立，毋是人的建立，是制度。咱甲一个制度定落来了后，台湾就会使50、100、200、300年、几千年，照这个制度落去行，社会才会安定。咱要现主席做的工课，真个拢是爱行制度，哦，逐项拢爱行迄个制度。啊，这制度建立了后，自然咱人会去遵守。那想讲啊，叫咱大家创啥要排队，要守规矩，大家共同有这个共识了后。那个排队的秩序就出来了嘛，啊，咱也是把这种秩序去发展，开始去想，所有的物件拢有制度咧行时阵，哦，啊就那像，哦，人在排队就很有秩序，井然有序，一项一项落去行，一项一项，哦，去完成，啊，哦，啊，过去我伫迄个。诶，之前咱我有去过中国出差吼，啊，因迄个高速公路吼，应该大家拢捌听过嘛吼。因高速公路阁会使迄个啊，车啊拢会使伫遐拍车啊，啊，阁有人伫遐遛狗，啊，咱就熟悉去看到，啊，感觉足好笑。但是吼，笑罔笑吼，我嘛是咧思考，因是安怎会安尼？因为他们没有制度嘛。哦，伊高速公路，伊跟我讲，伊持迄个治安，伊持一个国家，伊持一个国家，伊爱用治安。高速公路还是讲路边的道路，这都是最基本的东西啊。啊，以前那会使伫遐遛狗，啊，伫遐骑迄个空门车，骑脚踏车。啊，这就是因无人去执行这个公权力嘛，无人去做。所以这是一个小小的缩影，小小的缩影，咱会看到讲未来。不是未来，你小小的缩影在很快，你就看到讲，规个社会拢真乱嘛。啊，因呢人会使伫遐，甲迄农民伫遐拍车啊，即嘛有人去讲，伊会甲你冤家哦，伊会甲你相骂讲，啥那袂使，啊，这个所在遮宽，那袂使。因为这种不但是社会国家伊无建立那个公权力，没有建立这种秩序，哈、哦。人民他也根本不甩你啊，伊干嘛讲这是理所当然呐、啊？哦，所以社会秩序是咱爱甲好好去建立的，哦，
这社会秩序嘛，不是说只有治安舒缓而已，排队其实它也是一种社会秩序嘛，所以我来说到这就是希望，我看还有几分钟，还有几分 OK 好，这样应该时间也差不多啊。我想要来简单说一项，就是说未来我们在心灵的教育，心灵的教育我刚才提提段没说到，我现在想起来心灵的教育很重要，其实就是跟一开始我在说文化的部分那部分有很大的关系。心灵的教育因为过去我们台湾就是这种交换式的价值观嘛，着重于物质嘛，实际上的做法我会来请日本那边的教师来教我们台湾，把以前好的东西来把它捡起来，心灵教育目前为止全世界道德教育做了最成功，做了最成功的就是我们日本的母国，它是全世界公认道德教育做得最成功的。我就想说，要把他们这些教师，请来台湾，请来台湾，教我们的孩子，教我们的社会，然后请他们，请他们来做，来给我们培养种子部队，像我们这样上课，学校的老师一定要通过这些考试，教很多勒索。为什么我要教这个东西？你看，我们如果没教这些东西，我们的社会进行这些沉沦当中，因为我们的社会都没注重勒索。像说我们去餐厅一群人去吃饭，现主是很少人知道有一个勒索要遵守，就是餐厅的位有分大位跟小位。但是我看现在少年人很多都没在遵守这个，一日去明明阿公阿嬷爸爸妈妈都在旁边扑一个去给你坐大位，这是一个例，事实就是这样。我看很多人这样，我如果刚好遇到我都会跟孩子说，不是我的孩子，我都会跟小朋友说，阿公阿嬷爸爸妈妈都还没坐，你先起来坐，这要让他们坐。这就是心灵跟一种礼节的教育成分在里面。我们如果没把这些东西教给我们的社会，其实乱象就是这样子，坐下来后坐下来后，我就有看过一个阿嬷在骂他孙子，说你怎么这么没礼数，那个孩子很皮，还坐条条呢，不要起来，这你说要怪他吗？有时候不知道要怎么怪，因为我们说到这就是说到教育，老师没给你教，我们没这些基础，我们这些基础都被毁掉了，过去好的东西都判定了，所以我们要赶紧把它捡回来。所以我现在如果刷下来，我就是要说把好好啊，请这些老师来我们台湾，甚至日本退休的老师也不要紧，我们用很好的薪水让他生活无虑，请他来这里住吃穿，都给他安排好势。重点是什么？就是要让我们的整个社会素质来提升，不过去让中国政府走进来台湾，把我们台湾人好的气质都破坏了了，把我们好的秩序都破坏了了。所以在我的周边很多人，尤其是老一辈，我自头到尾只听到说他们在怀念日本社会，他们不知道说日本社会坏在哪里，他们也不是说轻彩乱说，他们还记得去给你听，我们一般都听到说门都不用锁，你做事情照步来，不用拿红包，所以每项事情 都有秩序嘛，也是一种社会治安嘛，社会那种秩序 在里面嘛，你做什么工程都不用拿红包，该当政府怎样给你做就做到怎样，该当你有这个权利得就是什么，人就是给你什么，不用再走后尾门塞红包，请他们那官员去喝酒去唱卡拉 OK，自然事情就完成了，一切都照规矩来，这个就整个社会的规范都出现在里面，教育我们就是要对教育教去，教育绝对是所有文化的根本，我时间到了对吧？好，谢谢各位。
今日各位先请坐。